史上最慢试车准备开始了，是什么？是山路。山路最慢，开这么大一台车，这么帅的车，结果要慢慢试。又有抽，又有跳，又有晃。有接力啊，锵锵。各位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好朋友阿东。很久没有开场是在车上，对，因为今天这台车呢，自己好朋友的车啦，要保密一下。对，没错，就像你们在镜头上面看到的，我今天开的是一台野马。那今天不是要来介绍这台车，我们今天是要来帮我朋友处理问题。这个问题呢，老实说，我觉得还蛮夸张的，就是我朋友他当初买回来就是改 KW 的 V1 啊，那当初就是因为不可调，觉得太硬，那想说都市区在开，偶尔上快速道路，想说还是舒适一点好了，想说就选了 T， 那也是找合法正常的管道去买，结果装了之后，越来越糟糕，支撑性不好，弹跳、摇晃会甩，重点是什么？异音一大堆。想说自己朋友嘛，就开来吧，我请我这边的好朋友们帮忙处理看看。那野马这台车，我今天这样开下来，我有一个很深的感触。它虽然是 2.3T， 没有那种大排气量那种排量正义，但是它有把那个声音还有那种粗暴感做在这台车里面。只是说，因为它的自排变速箱的逻辑，会让你觉得有点像在开 CVT， 就是像这样子，有没有？没有那种体感上的撞击。爽。那我朋友呢，他这台车有改 COBB 的套件，包含中尾段，对，所以整台车开起来真的是爽。其实呢，这台车的底盘我们已经帮他处理好了，接下来的片段就是告诉你我们在处理的时候遇到什么问题，跟你讲，超扯。这箱有水哦，但是这那边这箱都无水啊，就差。有无？前后左右转东西啊。所以他想要换舒适，想说就选 T， 结果往捷路唱，这也不舒适啊，不舒适啊！今天拉卡背啊，现在这路是平的哦，可被野马，又有抽，又有跳，又有晃，但是它之前 KWB 这期没有这个声音。如果是铝合金底盘的话，这个声音比较像螺丝没锁紧。啊，螺丝没锁紧，因为铝合金底盘你螺丝如果锁的不够紧，你像宾士、BMW 都一样，都会有这个哒哒哒哒哒的声音。哦，上面下了。这个怎么说啊？这把我说啊。前弹簧预压不够，你们现在顶起来它是松的。对啊，你看，松的，没有预压。对啊，完全没有预压，一点点都没有。预压压多少？压1公分啊，一样哦。啊，调最硬，完全不吸震啊！那现在就是跳啊，估计也是调最紧。真的哦。所以我们现在是怎样？先调到中间。刚刚下来好像声音就少很多了呢。开了就知道了。我先啊，一点点。是有一点点痛。
咯咯的声音哦。是左边，你听是右后，我听是左后啊，那就是都有。超清晰不完了。所以会不会是平均杆的声音？不太可能，我原本有这样想，可是我看它上游上成这样子，理论上不太会有声音。可是李仔算是有点松，倒是真的。最安静的一集，最安静的一集，因为抓异音就是试车。对嘛？现在这样比较贴地板啊。对啊，原本那个调的方式都不对啊。我昨天听他那个路感的时候，我就已经在想啊，看这弹簧可能没有预压，所以就那个洗酸摩擦声。对啊，因为弹簧会有晃动，会转动。因为这个避震器跟双 A 倍不一样，双 A 倍的避震器不会转，所以它是固定的，它就不会有那个扭到弹簧的声音。啊，那这早期升 EV 啊，可能吧。啊，但是因为这避震器现在是绝大部分的都是这样啊，所以应该有的观念要有。史上最慢试车准备开始了，是什么？是山路。山路最慢，开这么大一台车，这么帅的车，结果要慢慢试。小块跑了，这是后边，一直都是后面。哦，扣了的，但已经没有刚刚那么多了，少很多了，而且小声很多。平常这个路面就会洗酸扣了的，对啊，现在就没有。它的阻尼其实毛波够懒丢，因为我们法尔斯我做这么多套了，没有像这样摇那么严重。你配到这么大磅数的弹簧，而且它这还是 2.3T 又不是5.0，前面是12公斤的，车头也没有很重。我觉得后面螺丝应该全部再巡过一次就好了。会拢听，有间隙啊，铿铿锵锵。对啊，铿铿锵锵。这个车很难开哎。好啊，我先去哦，阿海来听啊，把平均杆的作动先放开，再来看还有其他声音。你看啊。哎呀，没有锁啦，那个没有车。丢没有多掉嘛呢呀？这些我掉没丢啊？还有另外一边，还有另外一边，你看。哎，你看很松的，有没有？好扯哦！看这个品质，他妈的无话嘞，无言的。呀。OK 啊，好 OK 了，这样就好了。看试车，它的平均杆有3个洞。对，我记得我们刚刚在那边顶起来的时候是锁在这个洞，离压枪是斜的。我们现在试着把它锁正上方这个洞，因为这样子它做动才是正常的，不是这样顶。我们阿海变成一音达人，一音达人了。还是有一点点。什么声音？我在后面听没有听到，那是你前面的。这样去查2次查不到也很奇怪哈。他是查好几次，他堵拦了。啊，别说小诶。不要伤软。对啊，伤软。紧啊伤软。对啊，紧啊伤软。弹簧磅数给不对，前面给太硬，后面给不够。不过真的已经比刚来的时候好开太多了。那个声音都不见了啊。我怎么觉得是内装的声音？内装声。跑了。
这是雷中。它后面那个声应该是那个后门的，后门的那个顶啊，在上面。哦，100分。看我自己的车都没有那么小心的。100分，100分。我的车也是啊，我的车屁靠，我不鸟它，我每天都搞这些车，我搞得累死了。嗯，我懒得搞了。好像大部分都是内装声的了哈。嗯，底盘没有听到任何什么声音。哇，这比我阿宝还大尾哦。请问宝哥这样可以吗？这个异音可以吗？可以的啦，我们超高的，还是要专家，没办法。你们会觉得说这个画面卡得很奇怪啊？其实我这阵子拍片有一点不知道自己在拍什么啦，所以就随性拍、随手拍，对，分享一些重要的资讯给大家做参考。野马这个车哦，如果你按照常规的方式来开它，你应该觉得很痛苦。这台车怎么不太听话？但是以我的个性，我会认为这台车的开法要干嘛？粗鲁。哦，爽啊！呜，好滑啊！野马这台车有一个很有趣的地方，就是它把整个车窗的视野都做得很紧凑，对，然后再加上它那个高耸的引擎盖，有没有？你会觉得你开起来好像整个人坐在这台车的很后面的地方，然后车头这样子，侵略性很强的感觉，其实蛮有 feel 的。这个还只是低档模式哦，还没有开 Sports。今天我们的影片先到这边，喜欢我的影片欢迎按赞、分享、订阅我的频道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